范沉浸式化妆。怎么有？这什么呀？一个白色的东西。这是很药，又是一个坨白色的东西。眉毛爸爸，眉毛爸爸。所以你乖，所以你就学习不好。哎，一点没喷到我脸上，这怎么办？快！嘿嘿，他成功了吧？OK，他妈给删了，快点。不想玩儿。瞧他喝不喝烟，吵着吵。对对对。啊，对，就是他弄成那种粉色的颜色。吵了吵杀了朋友们。还把哪里拍到了？这下好，我这怎么办呀？看见没啥？我才刚才说这是防晒，你知道那个发现吗？这玩意儿可以玩一天，兄弟们。我们在化妆。OK， 开始了。大家想不想拍照？真的开始了。过来过来，要么就现在。这个，拿手机跟你聊聊。给我加睫毛跟睫毛夹跟睫毛胶水。Hello， 你们好，猜猜我是谁？哈哈哈。先让缝把它缝干到一半干的时候，我再用它蘸睫毛。听歌吗？好。给你们也放个歌行吗？感觉到没有？演歌。相信的指纹是有。哎哎哎！你要说什么？我回头画表呢。什么？画表呢？不好看。要是个外想要的画表男，表男，大表男，不好看。那你以为我说什么？跳一个水上芭蕾。妈的，收不到了。完了别猜，你已经太实话了。完了别猜，要不然人说我长得像个泰国人。哇，她好漂亮，她像一个泰国人。